为什么你的防守总是不堪一击？哪怕勉强防住了杀球，却防不住对手的上网连贯。如何告别接杀后在原地罚站？怎样才能做到丝滑的攻防转换？耶！个视频教你正确的防守姿态，让你的防反信手拈来。Let's go！ 视频使用微尘降摩擦皮破肉，攻守兼备。M40J 复合碳纤维带来了全方面升级。首先，我们需学习理解什么是准备姿态。准备动作是步伐的开端，准备时重心处于身体平衡位置，才能在启动时快速准确地向接球位置蹬出重心，帮助移动。准备动作在保证重心平衡下，双脚可随便调整位置，可以平行站，当然也可以前后站。如何站位，取决于对手在哪里击球。同时，准备动作分为进攻准备与防守准备。当对方击球点低于网带时，采用进攻准备姿态，即双脚前后站位，可快速实现前后移动。当对方击球点高于球网时，采用防守准备姿态，即双脚平行站位，从而应对球速最快的左右下压球。如何选择准备姿态，取决于对手能否打出中场下压球。比如发大球后，应采用防守准备姿态；发小球后，多采用进攻准备姿态。再比如接发时，都是前后脚站位准备。杀球后也是前后站位准备，扬发球后进攻准备姿态，准备前后移动。正手过渡后，对手击球点低于网带，依然前后脚站位准备。当往后同理，这些击球点都不足以让对手打出中场下压球。反手起高后，快速转换成防守准备姿态，正好缓解了接杀压力。首先，防守准备姿态只知道双脚平行站位是不够的，站位应该面向对方击球点位置做平行，这样可更有利于直线球的防御，从而避免球速最快的直线球难度过大，同时也可有效避免对方杀球落点在我们身体后面，导致来不及转体的情况出现。同样的落点，左脚稍微踩后一些，效果会好很多。同时，防守准备此站位能更好缓解对方压直线后场。错误的防守准备站位，正确的。其次，防守准备的站位并非在场地正中间，应该采用3-7分配的方式。当对方击球点在左侧，我方站位应更偏向左侧。同时将更多注意力放在右侧，当对方杀直线时，我们就在附近。杀斜线给我们接球时间更长，注意力更多在斜线时基本都能接到，这样不仅容易避免不知道对方往哪杀去猜球，还大大减轻了直线的压力。当然，接杀只学会防守准备是不够的，我们还要学习接杀启动，这个在前面的教学中有详细讲，这期视频我们就先跳过了。我们知道防守并不只是更难的是如何摆脱对手的连贯上网，所以接杀后的准备姿态选择很重要。当接杀挡网后，对方上网拿到的击球点低于网带，因无法打出中场下压球，我们应采用进攻准备姿态，跟上他的连贯速度，实现摆脱。然而，大家很容易出现这种错误：接杀后害怕失位太多，快速向中场挪动脚步，而不去观察对方，从而选择运用哪种准备姿态来应对。比如，对方击球点低于网带很多扬，却因着急回中误用防守准备姿态，导致来不及前后移动。正确的做法是什么？接杀后，我们的重心都会或多或少丢失，不要在重心稳定前先移动脚步去选择站位。对面连贯上网处于主动状态，我方若过早完成站位，反而容易被发现漏洞。接杀后，快速观察对手上网速度，同时稳定住重心。重心平衡后，再根据对手击球位置选择合适的准备姿态。如对面击球点未超网带，果断前后站位，即可快速跟上对手速度，实现摆脱。
注意要点：完成站位的速度要和对方上网击到球的速度相匹配。接杀后的观察与稳定重心下的准备姿态选择才是最重要，一定要冷静。对手击到球速度越快，我们完成准备姿态的速度也越快。接杀丢失重心，小也别着急动脚，调整好站位，准备快速启动即可。当然，如果你接杀打出的球较冲较远，对手击球点高于网袋时，依旧采用防守准备姿态应对难度最大的抽压，其他节奏都与前者一致。下期为大家带来相应步伐训练，下期见。